用滴滑剂给它敲碎了，让里面的细环哈，就是流出来，然后这样子它引鱼效果会更好啊。1、2、3。好多鱼啊，那不然有鱼。这是八爪要干嘛？又开始拿它。阿强，这只八爪跑路了，快点下来啊！跑路了？对对对，快，它爬得好快。这是多过底下。长须怪，它还不想出来。长须怪，你看，哦，漂亮，小青龙，进去。哦，没想到发生这种意外。好嘛，进去。鱼，很凶啊！哇，发出这么大的声音，它是在反抗，无声的反抗。哎呀，这土龟有7、8两。哇，还有，这收过鱼了。你看，哇，这鳗鱼，小的，直接放生呀！下，哇，好深啊！哦，你看，这个鱼都喜欢躲在石头底下。哇，这八爪鱼在捕食这条石斑鱼，你有没有看到？他把这个石斑鱼正准备吃进去，被我破坏了。我救了这条石斑鱼一命啊！哈哈，石头呢，不仅鱼都吃，石头都吃，它真的是饥不择食。看来它真的很饿。好，进到我头里面吃进去了，头里面很多鱼。哇，你看，在这里我看到一条很漂亮的鱼，这什么鱼？哇，漂亮极了 ，beautiful！ 哇，大龙胆1斤多，这一斤要150。哇，这里还有大金斑，哦，厉害！哇，大包公，大金斑，哇，都是1斤以上的。发财了！哇，你看，哇，你看，这条大爪鱼也在吃石斑鱼啊！你看，哇哈，都是被我破坏了，我又救了这条石斑鱼一命。你看，八爪鱼捕食石斑鱼，嘿嘿，你看是不是？八爪鱼，所以说它在海里面很多敌人，它什么鱼都吃，螃蟹也吃，鱼也吃。啊，土龟，进去。哎，我手一摸到一只了，这是什么鱼？土龟啊！哎呦，又一只八爪鱼。你看，哇！我天哪！我天哪！让螃蟹都在内部。你看，八爪鱼大战猫子鲨。哇，这么大的猫子鲨都给它吸住，你看。这么大的猫子鲨它都不放过，它都想吃。你看，还有哇，今天这一次真的太刺激了！居然碰到3条八爪鱼都在捕食，那都在进食啊！你看，哇，这要快2斤了，这一只可以值300块钱。这八爪鱼这么小就敢吃大鲨鱼，那长大了还得了？哇，喷了我一身，哇，又喷了。这边一窝的花鳗啊，一窝花鳗。先抓一只，再抓一只，2只，进去，这进去，还有一只，还在这边动，在这边动。这花鳗啊，有点小，放上，1、2、3。这条是2只脚，哇，直接跳出来，一条，抓到了，抓住它了。别跑，不要跑！我这里，我喜欢左手抓一只，右手抓一只，单手抓一只很爽的，很考验技术的。你看一条土龟，哎，看，哦，又是一条大龙胆，这条将近2斤了，肥嘟嘟的，这条肥斑嘛，哎呀，哇，来，看这里，我靠，来，一下子抓3条鱼，哇，跑了一只，哇。